手，你刚刚要给我握手，你是哦，你好棒哦！我身上有肉味吗？所以你想我会有给你零食之类的吗？你的阿姨有好吃的呀。完蛋，我没有带。另外那一只倩，哦，你好棒耶，有那个真乖，可是另外一只温柔礼物是你吗？有时候他可能他是处在一个就是准备要发病期间，他可能最近可能觉得说哦，对我的体温有高一点的了。